好，继续来看到花莲市公所花费了将近4000多万元，在中山公园新建市区首座风雨的篮球场。没想到启用不到2个月的时间，竟然有人骑机车进到球场，恶意破坏进行烧胎。对此，警方也迅速查缉涉案人到案说明，并且依照刑法毁损罪移送法办。风雨操场内，家长带着小朋友打球投篮，平常也有不少球友前来运动。花莲市公所斥资4000万建造风雨操场，让市民就算下雨天也能打篮球。不料启用不到2个月，就遭到民众恶意破坏。可以吗？已经磨进去了。花莲市长魏家彦摸着被破坏的地板，满是心疼。10月8号清晨4点，有民众骑着机车进入风雨操场绕行，还让机车空转烧胎，左右磨蹭。原本崭新的地板遭到破坏，篮球场内多处地板毁损，其中2处磨损严重，连最底层的水泥地板都露了出来。有一群人就在这边抽烟，然后乱丢垃圾，然后就开始在起哄，在烧这个场地哈。不到2个月的时间后，那变成这样哈，那真的非常痛心哈。魏家彦到场勘查，发现现场四散着烟蒂跟各种垃圾，看见被磨损的地板更是气愤不已。毁损的维修费初步推估就要上百万，魏家彦表示一定会追查到底，向恶意破坏的人索赔。警方旋即启动鹰眼小组展开调查，发现为2名男子于同日清晨4时许，骑乘机车恶意篮球场内空转烧胎，造成篮球场地板损毁。警方调阅监视器，快速将涉案人缉捕到案说明，并以毁损罪函送侦办。恶意破坏的人除了刑法罪责，还要面临维修的百万巨额赔偿。一时把无聊当有趣，毁损公物造成其他市民困扰，最后还是得为自己的行为负责。记者林雨拉、徐丽琴，花莲报道。